90后在农村老家卖货是什么样的体验？看看一下午能卖多少钱。油条和糖糕呀都刚刚炸好，非常的酥脆，给大家听一下这个声音。咱们把它装在盒子里面。这个是昨天做的饺子，今天也发酵好了，都是自然发酵啊。咱们现在把它翻车上。还有一盆豌豆凉粉，烧好的油茶装保温桶里，把饺子盖上锅盖，出发。油条、糖糕。要汤圆。好。啊？没拿钱的呀？回来。好，没事，回来再给。你走路也不方便，回来再给吧。下回走着路过再给。好。拿一包。2包。啊？2包12块钱。啊。给拿个袋子来。回去一放冰箱里边啊。好，走了啊。谁要糖糕？谁要啥？谁要糖糕？弄点油条那糖糕，弄5元不到吗？可以啊。看咋子弄？管。这两要掺5块钱的是吧？2块钱糖糕就够。把小的。来。好的。这万不要走。对。再弄2块钱糖糕。糖糕装好之后，大姐又要了2块钱的糖糕。最后，大姐又要了4碗油茶，晚上就不用再做饭了。大叔就他一个人在家，也要了3块钱的油条和1碗油茶。大洋嘞？来，这好。热了。买东西来。好。来，你要点啥？要点啥？要多少？好嘞。给我米饭吗？米饭。米团。米团没有。给着吧。给1块吗？啊。5大碗。油条、糖糕。糖糕。糖糕真香。我就来这买饭的，我正好没等。这几块钱的1块钱。1块钱的好。不用吃了，我也吃了。那配了多少？饺子。大娘要了1块钱的糖糕，又要了2块钱的米饺子，晚上烧饺子茶喝。3块钱。3个多了呢。好，走了哈。走吧。好。样在走。他们有点听不见。对，马上开着喇叭。对。把1个的油条。不用。好。好，走了。走吧。这几碗？我要1碗，还有多。好，快。要2碗。好。有豆腐脑？豆腐脑没有。对啊。把1小包。好。我不想多少。尝尝。我那天还给他拍了抖音呢。他糖糕多的。他说了他没有点钱。1块钱4个。是呀。师傅来。炸的透。来1块钱糖糕吧。好。咱这挑不嫌对10块钱了。对。我买的。1块钱的。1块钱，老头没吃了。好。2。要点啥？油茶，油茶。油茶给的。油茶1块。我给你倒。这是油茶。来到这边，大娘在屋里听见喇叭声，从屋里出来要了2碗油茶。皮萨给要点啥了？好。阿姨要点糖糕啊？要糖糕。光看抖音，我这他不往那上去，你没买我，没买着我。你哪去了骑车的？我俩上去拿快递了。哦。大爷，你要啥？还有饺子，要几块钱的？好。好，他喊我了这是。好，知道了。5块钱。这2块钱的。这2块钱要啥？糖糕。好。拿1块。
大娘要了5块钱的油条，又要了2块钱的糖糕，这一单卖了7块钱。你多张一个哈。好。我也3块走了。阿姨，你要啥？我要2毛粉面。2毛粉面。好。回去再放冰箱啊。我喜欢再吃一点。喜欢吃点。我放冷冻冰箱啊。我告诉要他不吃。好。好，走了啊。好。就准备往前面走呢，听到后面大娘在喊我，看她要买点什么。我买的粉要又不吃，我包的是饺子，他不吃，他吃的饺子。我给他叫。要3块钱的呀。好。好了，3块4就3块钱。那也难了。没事。慢点啊。好，走了。好。油条、糖糕、油茶。这几块钱呢？我能要几块钱？5块钱的。2块钱的。我不叫给你拿钱的。这个不给了。我得给一块。拿钱呀？没事，我得给一块。来到这边的村庄奶奶要搜一点凉粉调着吃。2块3，2块钱。不要啥嘞？不要辣椒是吧？我要一些。你要不要？你这吧。我吃5块钱的。5块钱的。好。给你拿糖糕吃。这有人，来。你回家，我看是你。大娘也要了5块钱的凉粉，天气热都想吃点凉拌的。10块钱的5块钱的。我也是想要糖糕，要这两糖糕，要点那个油果子，油果糖糕这糖圆都好了，那就随便。3块钱油条，2块钱糖糕。好。大娘给了我10块钱，剩下的5块钱要了一点油条和糖糕。那是3啥的？少拿一个哈。多拿一个哈。送一个哈。大姐，你要啥？2块钱的油条。2块钱油条。你要啥？2块钱排骨的，不要他吃。糖糕给这。还要糖糕。好。吃都了，他是奶奶吃的。2块熟了，你算一个吧。好，这2块收给你。我3块钱油条。好。那没有功夫，你糖糕也炸的。一个的炸的。你那功夫好。这个小的炸的脆的。2块钱糖糕，2块钱油条。3块钱。谢谢，我不吃谢。今儿热来了嘞，你也买呢。奶奶，你啥要？糖糕。这糖糕啊。8个。奶奶要了2块钱的糖糕，又要了5块钱的馊凉粉。没有了。3块钱油条。3块钱油条。最后，奶奶又要了3块钱的油条，这一单也是卖了10块钱。在这个村庄，整体卖的还不错。阿姑，你要啥？腰不？油条。5块钱的。刚来到这边的村庄，在路边续话的大叔要了5块钱的油条。5块算5块钱，那个。我也是。好。奶奶，你要啥？油条，这个1毛的，这个1毛的。这1毛的。我们看过的朋友拿到。油茶也没有了，最后一点油茶都倒给奶奶了。有了，我给你倒完了。熟了。我要油条。好。5块钱的。5块钱。好。
慢点哈。好。大爷还要这油条？啊？要几块钱的？哦，5块钱的。那没有了油茶。啊。大爷准备要5块钱的油条，买点油茶。油茶没有了，于是大爷就要了10块钱的油条。10块60毛，放在这边了哈。好，那7块钱的，都给你装完就好。也大概5、6块钱的吧。最后一点油条也让阿姨给要完了。这个糖果卖的快一点，啊，6块3就给6块钱嘛，这一个糖果也送给你吃。只有一个了。好，给做饭吧来。做完了。好了，别客气，别客气。阿姨准备要吃晚饭了，油条、糖糕也卖完了。今天路程有点远，我也要准备往回赶了。感谢观看，咱们下期见。